有一次，一只企鹅在南极旅行，突然它的 GPS 坏了。它四处寻找帮助，终于遇到一只海豹。企鹅问：“你知道如何修理 GPS 吗？”海豹摇摇头说："不好意思，我不会，但我可以帮你导航。”企鹅好奇地问："你怎么导航？"海豹笑着说："很简单，当你觉得冷的时候，就往南走，觉得热了，就往北走。"企鹅无奈地回答。那我在南极怎么办？一直团团转。海豹眨眨眼说，那就跟住我们一起滑雪去。